上一集是阿飞小朋友6天大时，我们从晨曦园把他接回家的成长日记。但是黄色小鸭鸭实在是太可爱了，疯狂谋杀我记忆体，所以一整集快20分钟的影片，我们只看到阿飞长了3天的过程。今天这集我们就来看小鸭鸭的暴风成长速度，还有一只超级粘人的科尔鸭是如何养成。其实阿飞来我家第1天，我就拍了超多影片，所以还有很多没有剪进去。这集就从7天大阳光下的金黄色迷人小鸭鸭开始吧。阳光下的阿飞眼睛好美啊，里面有一层透明可以横向覆盖的瞬膜。从侧面看到爆炸头真的有够可爱。阿飞从小就是一只非常喜欢黏着同伴的鸭鸭。你很危险耶，你有毛病吗？笨蛋小鸭鸭。一边被他的可爱光波攻击，又不停的靠近。摔下来了，你看你，真的会融化。笨鸭鸭。你看，我已经把键盘推开，完全不打算工作了。好爱我书桌旁的窗，让我可以跟阿飞一起晒太阳。阿飞真的很喜欢被抱着，手心一只小小毛毛、柔软温暖的小鸭，我想记得这个珍贵的感觉。小秘书路过，忍不住帮我们拍了一下。坐下了，抱下。阿飞也跟他的另一个新同伴熊熊越来越好喽。大部分的小鸭鸭都需要同伴，但是每一只个性也不太一样。哲宏说他还养过一只从小就喜欢自己一个人的科尔鸭，而阿飞他超爱同伴，只要有同伴陪，他就会腻在同伴身边。而且我觉得他真的有在交朋友，很用心的那种。看他跟熊熊的深情互动，真的会笑出来。阿飞稳定粘人的个性，很适合当网红。这个拿着。10天大就拍了第1个业配，放回去。释放空气清净机的置物设计，每天都会让阿飞泡泡水。一泡水就大便啊，舒服吗？这水就大便。潜水呢？谁那么开心？大便又潜水，怎么回事？那么开心，阿飞。好啊，帮你放一个新的水，洗干净。不一定要大浴缸，洗手台小鸭鸭也可以游得很开心。这些潜水、游泳、把水弄到背上的动作，是鸭鸭最需要的运动哦。看我们的湿头毛，好有型。阿飞还是很想跟巴豆交朋友。不喜欢。我把床套上防水的保洁垫，再垫2张卫生纸，阿飞就可以趴在我的肚子上啦。而且我发现他很喜欢溃逃，有这样一只整天腻着我的迷你动物小同伴，让我想起了我的松鼠好朋友苍苍。然后巴豆跑来我的胯下塞奶。可
可以吗，白豆？跟阿飞一起吗？可以吗？可以吗？一起吗？不要走，好的来。还是不喜欢阿飞？好吧，让我来想想办法。开心，好天气，然后看到疲劳的丫丫就是开心。小丫丫真的长好快啊！是3天大的阿飞，身材已经大了2倍。带他去上课还是很受欢迎。阿飞，还跑到滑掉的吗？我讲课的时候，他就在我旁边走迷宫，走到镜子前面找同伴。玩一玩，很快又会回到我身边。也就是一只巨无霸金龟。拿在手上已经是上周末上课的2倍大了，但是还是好乖。天气凉，游完泳把它搬过来吹，也很喜欢。它长大了 ，baby， 你长好快哦，超级快，2个礼拜长那么大了，要开始长出白色羽毛了。你们看我们的小鸭翅。现在身上还有 baby 的味道。吸呀，超喜欢阿飞的 baby 味。虽然吃东西喷来喷去，然后屎尿很多，但是身上就是有一股淡淡的 baby 香呢。长大了还是很喜欢待在人家手上。阿飞喜欢腻在同伴身边，刚好他也遇到了一个喜欢跟他抱紧紧的同伴。除了天生的个性，每天的相处也都会影响着后来他会长成一只什么样的鸭鸭。18天大的阿飞像一只异彩直拼接的鸭鸭，在阳台帮他放一盆水，他就玩得好开心，这么开心。开心，晒太阳对鸭鸭的健康也是很重要的哦。阿飞还是很爱他镜子里的同伴，不过这个小镜子快要塞不下他们了。他现在在镜子前面就塞满了。阿飞，阿飞，阿飞，回来了哦！谁一下下要干那么多遍？嘿嘿，嘿。一开始生气，他一副那种有坏人，但明明自己就是塞奶阿飞呀。现在已经开始脸也开始长出羽毛了，但是还是有 baby 味哦。baby 味。鸭鸭长羽毛的时期很像我们人类的青春期，虽然他们的青春期来的真的有够早。如果想要他们长成一只亲人的鸭鸭，这时候的陪伴和引导更是重要哦。它一直咬，很喜欢这样跟人家互动。阿飞阿飞，我拿去帮你洗地板哦。我们这边都换了，这边开始长羽毛。变赖丽脸，前面这边是白羽毛，我们看胸口的羽毛。跑下去帮他洗地板。可以走。然后我发现阿飞真的不需要什么引导，他实在是太爱跟着我了。如果只养一只科尔鸭比较容易亲人，但是主人也要有更多时间陪伴它哦。看到水就好开心，直接去喝完大便水。
然真的很可爱，但是老师有一直再三提醒大家，它们的屎真的超多，而且无法控制的随意拉。那很幸运的，我发现了一个超棒的东西，我真的要推荐给所有在室内养鸭的人，就是这个 Scion 洗地机。这个洗地机呢，我平常是用洗窗框的这个接头，然后直接吸阿飞的屎，不管是地板上啊，或者是有洞的地垫，都吸得干干净净。那它还有一个喷水的喷头，可以自己控制。如果是那种黏住或干掉的屎，喷一下，也就是轻松吸干净，真的超好用。我现在觉得吸阿飞的屎很疗愈，好像在拔粉刺的感觉。而且它超防呆，像我这种机器白痴都可以自己组装拆卸。厨房的地板油腻啊、黏腻，打翻东西都可以直接拖过去。它是一边把脏水吸进去，然后把干净的水喷出来。平常我们拖地最麻烦就是洗拖把，常常是拖5分钟、洗10分钟。它的清洗我觉得超厉害，吸完屎、拖完地之后，你只要放上去一键清洗。清洁完成，请取出滚刷晾干。然后你只要把污水槽拿去倒就可以了。那鸭屎的部分因为比较黏，罐子还有污水箱，我睡前会把它泡在水桶里，而且它的蓄电量充足，可以连续使用40分钟。它还有不同的转接头，可以用来洗窗户的刮刀，还有清理窗钩的小刷头。另一个是织物清洗头，可以用来洗沙发、地毯，都超方便。Scion洗地机，扰西跟阿飞超级推荐，不要拉屎在我身上哦。那它还它拉屎了。越玩会越防水，越玩水会哦，他真的很开心啦。我们一起陪他泡水，他很开心。这盆就放着，你等一下都可以再出来，我去晒太阳。阿豆，你也来呀？想玩水，我们湿哒哒的。擦擦，头发，OK， 擦擦，不然会感冒哦。妈咪，一起吗？跟阿飞一起。来，昨天就是我在那的时候，然后阿飞咬，就是轻咬他的毛，他就突然好像可以接受。阿豆的脸是怎样？还是一个复杂的脸。你看，他都喜欢了。就是你让他接受一件事，就是那件事情发生的时候，也要有另外的好事发生。超好笑的。胡子可以吗？粘虎须，好可爱哦！好复杂。这边是我们房间有乌龟，有猫咪，有鸭鸭，动物园是阿飞。阿飞爆炸头真的超大的，期待它长大之后，它这边也开始长羽绒了。头毛也开始长羽绒，哦，好喜欢哦！我真的跳，一直空头就打哈欠嘞，会笑死了，很可爱。走到哪跟到哪的哒哒哒脚步声，越来越大声。现在很爱追滑鼠的游标。我荧幕会坏掉啊！好玩吗？好啦，不玩了。小秘书看起来是组装高手。这新泳池哦，阿飞。飞在旁边监工。莎莎老师壮硕的2头肌来装一下阿飞的泳池。阿飞，你的新泳池来了！呜呼！开心吗？
吸食罐要注意随时吸食，维持水质干净。阿飞现在的翅膀很像话剧比赛那种随便粘的道具翅膀。哇！呜呼呼！开始潜水了，谁那么厉害呀？哇！好棒哦，超开心的！哇！今天还有蓝天呢，呼呼，喷射丫丫！好棒的 Villa 游泳池啊！本来想要把长大的阿飞养在阳台，但是有了洒用洗地机之后，清理牙齿方便好多。加上阿飞真的超黏我，我也想黏着他，所以帮他换了一个豪华跑车配色的大笼子在我房间，我们就每天都黏在一起啦。下一集要继续介绍一只长大了还是超黏人的科尔鸭会做什么好可爱的事。我知道你了，好棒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欢迎按赞、留言、分享，记得订阅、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哦。欢迎加入我的频道会员，支持老西继续创作。频道会员的连结在资讯栏里，谢谢大家。